欢迎收看每周三六零，我们来看一下圣诞节之前有什么新车的新闻。首先呢，就是这个比亚迪的 Atosan 呢，在马来西亚开出红盘，它的累计订单已经超过了1000张。这款车其实在不久前刚于马来西亚市场发布，也是比亚迪在马来西亚的首款车型。其实在中国呢，这款车是元 Plus， 它是一辆车身尺码大概是 B segment 的这一个 crossover 车型，整体的外观设计非常的好看，而且它的内装还有这个旋转屏幕，我个人觉得科技感非常的强烈啦。而这款车型的价格其实也非常的有竞争力，它是马来西亚市场呢最便宜的电动车之一，所以在发布了之后呢，这款车获得了非常高的反响，而且呢，在他们的试驾活动上面也有非常多的人去试驾。最近马路上的能见度也开比较高了，大家有没有发现到在路上有看到这款车呢？而根据消息指出呢，这款车累计订单已经超过了1000张，以一台电动车来说，这个表现是非常非常的出色的。接下来其实我们也非常期待呢，这个比亚迪呢可以安排这个试驾车辆给我们，届时我们会为大家带来这个新车试驾影片，大家千万不要错过啦。第二则新闻就是这个提观 Allspace 正式宣布降价了，不过降价的是这个入门的 Life 版本。在最近呢，这个 VPCM 就公布了这款车正式降价13000令吉。现在如果你要买到这个七人座的提观呢，起步价只需要16万令吉就可以买到了。但是因为售价便宜的关系，在一些配置上面也有差异啦，例如说它没有这个皮革座椅，然后一些东西也会进行削减。但是我个人觉得呢，这个价位可以买到一台5+2的 OC SUV， 其实也是非常的划算。而在这个提观 Allspace Light 的版本呢，它匹配的是 1.4 公升的 TSI 引擎，最大马力表现是 148HP， 峰值扭力表现250牛顿米。不过匹配变速箱是大家都可以放心的6速湿式双离合器变速箱。这台车整体开起来的感受呢是非常的流畅，你要它很暴力没有，但是它的动力表现应付的一般日常使用并没有问题，而且它的油耗表现也相当出色。我自己个人试驾的，我可以拿到个 7.5 公升到 7.8 公升100公里的油耗，所以我觉得这款车基本上还是值得考虑的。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可以去这个展示厅看看试驾一下。第三则新闻就是小改款的 BMW 3 系列即将来到我国市场。就在上个星期的影片呢，我们有跟大家提到这款车，不过今天我们再来重温这款车的细节。在小改款的3系列上面呢，它的外观设计变得非常的阳刚，非常的方正，而且全新的这个六角式的 LED 日间行车灯呢，看起来非常的有辨识度，让整台车变得年轻了不少。而在车尾部分没有太大的改变，所以在内装的部分呢，它采用的是时下流行非常有科技感的这一个双联屏设计，而且内建的系统也有更新。一直以来的 BMW 的车款比较被人吐槽说内装设计不够创新等等啊，不过我觉得这一次这个三系的内装设计是真的好看，不知道大家有什么看法，欢迎在影片的下面留言给我们知道。不过目前为止我们没有消息这款车会采用什么引擎，不过预计呢会跟小改款前一样，就是320、330i 跟330e， 它们同样的都是采用 2.0 公升的涡轮增压引擎，只是输出方面不一样。另外呢还会有一个性能版，也就是 M340i， 这个版本采用的是 3.0 公升的这个直列六缸涡轮增压引擎，再加上这个全轮驱动系统，操控动力都非常的出色。其实我也很期待可以试驾这款车的，只是据悉呢这款车要在明年才会发布，所以大家记得期待哦。第四则新闻就是这个奇瑞的欧盟达五呢，确定会在2023年的上半年登陆我国市场，而且是以 CKD 的方式贩售。我相信大家对于这款车也是非常的期待的，因为它是一款非常非常前卫的 V segment crossover SUV。在外观设计呢，确实很有辨识度，而且它的内装设计也非常的有质感，非常的有科技感。可是这款车自从在这个上几个月呢，它的一个预览活动之后呢，原厂就没有公布更多详情。不过最近我们得到了原厂高层的确认，这款车会在2023年的上半年发布，而且是直接以 CKD 的方式发布，所以就代表着原厂已经找好了合作伙伴。至于合作伙伴是谁呢，我们就等原厂公布。而且重点是还有一个好消息，马来西亚市场呢是欧盟达的首个右驾市场，也就是说如果右驾的欧盟达只有马来西亚买得到。不过比较可惜的是，这款车在马来西亚版本暂时只会提供这个 1.5 公升涡轮增压引擎跟 CVT 的版本，那个 1.6 公升 TGDI 加7速双离合器的版本呢，可能会在稍后引进。至于价位原厂不肯透露，不过我预计呢这款车的售价会在13万令吉左右。大家觉得13万令吉买欧盟达5 OK 吗？
最后一则消息就是安哥车终于要大改款了，也就是 Toyota Camry。 根据国外媒体的消息呢，这个 Toyota Camry 大改款预计会在2023年内发布。其实目前贩售的 Camry SV70 呢是在2017年的年初发布，不过 Camry 作为目前市场唯二两款销量非常高的 D segment 房车呢，它也确实需要很多更新才可以维持它的竞争力。根据消息指出呢，全新一代的车型同样的会基于这个 TNGA 平台打造，车身尺码会稍微的放大，外观设计会更为激进。重点是这一次的 Camry 真的是有望搭载全新的 2.4 公升涡轮增压引擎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引擎输出，它的最大马力表现是271 HP， 峰值扭力表现430 Nm。不过以上说到的引擎呢，其实是为了取代美国的这个 3.5 公升 V6 自然进气引擎，相信不会来到马来西亚市场啦。不过呢，目前马来西亚市场的 Camry 呢，这个 waiting list 还是非常非常的长。那么马来西亚市场几时会大改款呢？我们看下去吧。OK 啦，以上就是我们这期每周三六论的全部内容。但希望大家有一个美好的假期，然后记得美好的假期也要看我们的影片，然后要记得 follow 我们的 channel 哦。大家新年快乐，我们再见。